数位学习优缺点，由6个角度来看这个数位学习的优点。1、时间管理方面，在任何地方、任何时间都可以24小时全年无休的学习。2、学习的记录，健全的教学平台可以完整的记录学习者学习历程和结果，让学习者可以了解自己学习的进度，或指导者可以检讨学习过程和成效。3、教学情境，利用多媒体影音互动教材，可以将知识以文字、图片、影像、声音等加以整合后呈现给学习者，透过虚拟实境，让学习者在虚拟环境中进行学习。4、学习模式，以学习者为中心，强调学习者主动求学的学习模式。学习者安排想要在何时去主动学习，这样才会使得学习者学习得更快，并且更好。5、教学进度，规划良好的学习路径，可以依照个人的学习能力和学习进度来进修，正确引导学习者循序渐进的学习，也可以随时的回去复习，并且学得更扎实。6、知识的来源，大量的资讯和知识，学习资源丰富，除了既有的教材之外，在网络上可快速寻找更多的资源，对于智慧的累积有很大的帮助。由6个角度来看这个数位学习的缺点。1、时间管理方面，客观环境而言，在没有医化设备的地方 ，e-learning 完全无效。就学习者心态而言，反正随时随地都能学，等有空再学就可以了。2、学习记录，各种点阅次数、时数的记录，只是学习行为量化后的参考数值，却被常误认为那就是实施 e-learning 的学习效果，而忽略了学习者的认知或行为是否真的被改变。3、教学情境，大部分只能够传授知识性的内容，对于情谊方面，如情绪管理、创造力培养等，还是会有需要亲自教学的课程。举例，美劳、体育之类的课程，还是需要老师亲自教学，成果较佳。4、学习模式，主动学习是一种理想，人还是有惰性。对于没有兴趣的课程，大部分的人还是要有人盯着才会去学习，否则也是离开电脑没有在学习。5、教学进度，一般人并不具备自行规划学习进度的能力。若要个人自行规划学习进度，可能不是很容易，最后可能还是安排一套的学习进度。6、知识来源，四面八方来的资讯太多，导致资讯真假虚实难以求证，知识没有经过系统化的整理与消化吸收，就会变成垃圾。